大家听到没有？这个轮子踩刹车的时候里面有响声。接下来我们把它拆开，看看里面是什么情况。哇，你来看，这个刹车盘上面有一道印子，一圈都有。然后用手摸一下，能感觉到明显这一圈是凹进去的。刚才的响声肯定跟这个印子有关系。接下来我们把刹车卡钳给它拆出来，看看里面是什么情况。好，问题的原因找到了。来，你看，这个刹车片上边有特别多的这种硬点，看到没有？这些硬点跟刹车盘进行摩擦，就会产生刚才那种响声。接下来我们只需要把这些硬点给它打磨掉，问题就能解决。咱们从5金店花5分钱买一张砂纸，然后把刹车片放在上面，来回的摩擦。好，你看，刚才这些硬点已经全部打磨掉了。接下来我们把另一片刹车片也给它打磨一下。好，现在2个刹车片已经全部打磨完了。接下来我们给它装回去，看看效果。轮胎现在全部已经装好了，接下来我们上车以后踩这脚刹车试试还响不响？走，踩，走，踩，好。OK， 大家听到了，踩刹车的声音已经没有了，问题也彻底解决了，而且刹车盘上这道印子，它跑一段时间就会自动消失。怎么样，学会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